所产生的可能变化情况。譬如说，老师以比较具体一点的例子来解说给同学听，请同学先看一下第5页，老师先挑一个类题2之2，这去年考题。像随机变数 x 的几率分布如右图。就 x 的值来看，它有可能产生0、1、2、3、4、5，这是题目所给的。然后底下的几率 p of x 分别是36分之6、36分之10、36分之8、36分之6，还有 a 跟 b。所以我们的随机变数 x 目前只有这6种状况。那以我们的角度来看，同学或许不晓得这个，或许搞不好是这样命名或定义啊。搞不好你丢下去的骰子如果是6点，那这个0的来源就是6减6，就是我们定义某一个随机变数，它是用6去减掉你丢出来的骰子，假设啦，这1/6，类似像这样。那或许它是一个不均匀的骰子啊，不一定要均匀的，我们要探讨的是这个。然后再来，第一个，如果 p of 以这个随机变数来讲的话，对这个随机变数，我们满足这个方程式，所以相当于它要找 x 等于1或者 x 等于4的几率等于36分之14，这题目给的条件。那这个地方就是指的是随机变数所产生的频率或比重。然后利用题目所给的这个条件几率36分之10，再加上 a， 要等于后面这个36分之14。所以对第一个小 a 来讲，就是36分之4。那以本题来讲，当然计算不是同学的问题啊，这很简单的计算。然后这个地方几率的发现也不会有太大问题。这一题举这个例子，主要在陈述，就是说同学一开始接触到这个随机变数，他要表达的是某一个，或许讲丢骰子的点数，或许讲丢骰子6减掉你丢出来的点数，它纯粹在表达一个量，随机变数的量，然后配合几率。所以以本题来讲，随机变数总几率和必须是1，它这里没有随机变数6的情况，就好像刚才老师举的第2个例子，就是我们对那个抽样1000个对政党甲对某政党甲候选人的支持度，可能0到1000，不会有1001，所以这总几率和是1，所以 B 就可以算了。所以第2个也不是计算的问题。所以这一题老师主要在表达就是随机变数所代表的一个意义给同学听。所以 B 同学加总起来是1即可算出。所以老师算出 B 是36分之2，然后透过这样的几率算出来以后，他要问大于等于2的几率，所以36分之20，也就是9分之5。那以内行一点来看这一题的话，这题是雄女的去年月考题目。以内行一点来看的话，如果你对这个随机变数开始有一些具体认识，其实你只要减掉0跟1就好了，没有算出 A、B 的必要。
那老师是在陈述它的算法给同学听。第二点就是说，像偶尔我们会在这里定义这个随机变数 x 它有什么样的一个情况所发生出来的情况，这个是随机变数的第一个定义。接下来再请同学再回到一开始的重点页。第二点，几率质量，偶尔也会听到几率密度函数，所以同学你如果遇到几率密度函数的话，也是几率质量函数的意义，所以请同学把这个名称也稍微注记一下。回到重点页的第二点。那 x 随机变数 x 所有可能的变量是 S1 到 Sn， 通常以小 f 就是频率的意思，就是说代表第一个随机变数的频率或者几率，然后它所像这个是第一个的函数，它所代表的几率，如果一样我们称它为 pk 的话，对照 p1 对S1 对 P1，SK 对 PK。那所谓的 FSK 其实就是等于代表刚才我们类似像随机变数 x 等于小 xk 这个所发生的几率，常常用这一种符号表示。那其中每一个 PK， 严谨一点应该 PK 大于等于0啊，所以请同学注记一下 PK 大于等于0应该更好一点。或许如果有等于0的几率，也难保不会发生。那一般来讲，比如说我们讲丢骰子来讲，如果不会产生，我们就讲排除掉这一个。所以有时候写大于0的意义是这样。而且 P1 加到 Pn 是1，那么 F 就称为随机变数 S 它的质量函数或者密度函数，简称为几率函数。那讲到这里，其实同学对于这个随机变数看起来好像跟几率也没有什么太大差异，好，我们到底要定位是什么？哈，所以请我们继续看下去。好，再来，所以老师挑一个例子来做解说好了，来，请同学再看例题1，这前三四个例题其实都还简单了，只要今天还有期望值跟那个二项分布的标准差。例题1。某一个公司有5个工厂，各产品都一样，然后它所生产的产品放进同一个仓库。由过去的经验知道，不良品来自于第 X 工厂的几率分布为，所以它这里给了同学一个函数，就不良品来自于某一个工厂的几率是 k 分之 x。如果第一个工厂k 分之1，第二个工厂 k 分之2，第5个工厂 k 分之5，几率质量函数或者几率密度函数。那这里的工厂只有5个嘛，所以从你的写法应该是这样比较漂亮一点。从 S1 到 S5 加起来，就分别等于 K1 加到 K5。1加到5是15，然后总几率和等于1，所以这个 k 等于15。第二个，请你画出变数 x 的质量分布图。所以对第一个工厂，像我们底下第2点有帮同学画出来，
它纯粹就是一个类似长条图，第一个工厂1/15，第二个工厂2/15，第三个工厂类推，这个就几率质量函数的分布图，所以我们会利用这一种技巧，然后把它绘制出来。那当然它的高度分别就是1/15到1/15。